宇宙战队的星座冲击枪应该是性价比的天花板了吧？玩法丰富到让人感动，40块钱买一个散货，再配一个万能的球域面板，一边补剧一边把玩，坐等开心过大年。喜欢这个低价不是，应该是廉价好物系列的朋友，多多点赞转发支持一下啊！点赞如果能过2万的话，天龙权杖安排上。打开，内容物有一把枪、一个腕带、一个球域、一张说明书。星座冲击枪，玩具如其名啊，这里是星座，后面一圈是宇宙银河系浩瀚的感觉，整体呢又是枪的造型，挺有设计感的。红色是成型色，搭配金属蓝色、金属银色。大家看这里的深蓝色，应该是G7了吧？不过呢，反而有种界面的效果。浅色是金属黄色的枪头，这造型大家打几分？装入3节7号电池，侧边插入腕带。在剧中像是笼罩机一样戴在手腕上进行各种操作，那为了方便演示，我就把它取下来了。主要是握把太窄了，握持着很难受。开机，灯光点亮了面板，就能看到内部的纹路了。短按扳机触发第一种攻击音效，按动把手的这里是第2种攻击音效。长按握把的按钮进入联络状态，不过呢，只是一个声音，无法接通，不能像剧中一样实现对话功能。如果想停下来的话，要按动按键。什么都不操作的话，大概15秒就自动停了。装入球域以后，前、后、左右方向触发4种声光效果，感觉特别的爽，像是游戏机的摇杆。变声器的球域和机器人的球域啊，内部图案是不一样的。机器人是架舱，变声器是狮子的头部，而且变声器的底部识别面板是透明黑色的。戴哥真的是掌握赚钱的神呀！即使把编码给集齐了，内部也是不一样的，还要再买。插入球域会有对应的音效，并且响起待机音，往前推触发变声待机，按动扳机。试一下攻击音效，还是一样的啊。长按扳机，朋友们猜一下，此刻推动球域有什么效果？它会模拟操控机器的音效，遥控飞机呀，这玩法真的很有代入感。按动这里解除，往左侧推，特殊攻击音效。推动2次，必杀技。往上推，召唤载具。还有最后一个，往下推，合体球联王。到这里还没有结束，合体后自动进入控制模式，推动以后会有机器人步行2步的音效。我的天，仿佛是拿着遥控器啊操控机器人，行啊这东西。这个系列还有过一款遥控的萝卜，要是能和变声器联动，那就封神了。如果想取下来，从这里往2边拨开啊就可以了。这就是单个球域的玩法，感觉还行吗？建议朋友们可以配一个万能的球域，买回来呢就是一个面板。需要装入球域的本体，之后需要什么球域，把识别触点装上就可以了，会解锁更多的声光。主体带有识别器，这玩法就很丰富，像是天龙权杖，虽然它没有识别的面板，不过呢也隐藏了11种音效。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催更哦！我是特别喜欢宇宙战队这个系列，也希望安利给更多的朋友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